对了牛，这还伢一头都能样子感觉哎。我就喊呢，就是就得手里的机没 WiFi。我嘞，俺连一头都能样子感觉呢。就是要设置了 WiFi， 你的 WiFi 信号又强，就是自报密码。是连样子感觉呢。4就是要本来可以自动连接的 WiFi， 突然没一弄，你断开了，我嘞异地恋样子感觉呢。异地恋就是要本来个报 WiFi 密码嘞，就是要用 WiFi 离个近了，链子上。我嘞就他2只床也这样子感觉呢。要情况呢？就是要你们熬了 WiFi 的信号没？我一路波没一会儿抢一会儿肉，一会儿抢一会儿肉嘞。你们老对抢嘛，你领老对嘛？你别笑。他有钱样子感觉。对，得叫买过举报了，就那么就是要没承诺的一类 WiFi 是嘛？对，得叫买过举报了，就那么就是要没承诺的一类 WiFi 是嘛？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